出发宁波机场喽！走走走。哇，那边有大飞机是不是啊？帮你吃鸡蛋。我吃汤年糕。要啥？哎，擦擦嘴巴。好的好的，谢谢啊。快睡着了，睡得好不好？好，睡得好。你小耳朵怎么那么红啊？我们现在到深圳了。你做好啦？哪个？对，你怎么知道是这个啊？我们知道啦。肉包的一大袋奶粉，肉包的2个奶瓶，奶瓶刷，奶瓶清洗剂，肉包的鞋子给它拿出来。还有小拖鞋，肉包的枕头，还有一套小睡衣。我们去吃饭了，肉包。晚上来吃广荣记。帮给你穿拖鞋哦，肉包。这个好。妈妈，好呀，这个妈妈。那小妈妈。对，今天这小肚子吃的怎么那么圆？喝奶吧，喝点奶。